卧槽，金光！挑战纯金仓库的第3天，目前金色装备只有这么多，金房巨少的可怜，所以我们直接企图单次进货。话不多说，直接开。老样子，我们回馈一下粉丝，每天都是会回馈的，在这里再次感谢那些支持我的粉丝，希望我们都越来越好。复活在这里一般人都去辐射去了，但我不一样，我们直接去 BOSS 点把 BOSS 打了。看见 BOSS 杯的内控，我就知道这 BOSS 不一般，我们赶紧把 BOSS 刷了。这边用我们的祖传平底锅增加爆率。卧槽，爆金了！让我看看是什么。金色的独眼蛇挨大，智能瞄具这属性有点拉，但没关系，我们拿上直接去辐射区。这边刚过来就看见一个队跟门神打起来了，我们先观察情况。我去，这么好的机会，我们直接打。标了个咪的，本来想秒2个，没想到这小子这么肉，必须给你安排秒补套餐好吧？位置暴露了，我们果断换位置。刚过来就看到一个刚溜，我们直接给他秒了。看到是直接没的，我们直接去舔包。挖去2个红，我们拿上。我打的人掉了一把精卫加1个6包，我们拿上东西直接撤离。赚了2个红1个金，还有2把精致枪，太香了好吧？都看到这里了，喜欢的点个关注吧，谢谢了。